并且划破了青天。 穿幺六五的，你把你把那个，我送你。让我把这个现在偶下，这个太小了。没事，我的问题你大，小不是的问哎，谁能穿幺六五的，送一件 T 恤？<noise> 啊，这件送你了，<laughs> 送不能送，给钱呢。多少钱啊？来一个，一个、啊，啊、送你<了> <laughs> 送 拿有送的？你那边吧要送的？要钱给要送的哎，不不不，我给你扫一百吧。<laughs> 那你一百不够。那你去扫，多多少钱？啊、我好好说。你,在你要扫我就扫二百。吧二百买不了。200, 200, 600, 啊、哎、不行，你。我扫，我扫一百吧。买东西已经变成变成这样了。<laughs> 啊、我是不是得给你买？我也觉得。我已经我已经看好了。<laughs> 你看的是哪双？选这一双。对，有没有你的码？有啊，码、啊、不够就剁我四十二码，我刚看了。去去去我一行，这快走付钱。今天我知道我为啥叫消防员，为了消费。我我那没四四五我能穿，你,送我吧你穿不了，你穿不了对 <laughs> 对？ 小、嗯、的时候，妈妈说与人为善一定可以换来笑容。长大以后就要对祖国报欢，一方有难我们八方支援。三五九也我勉强。如果我穿红鞋儿可不好、啊，我长的不行与品牌无关。今天的任务就是。 把这几个快递回家，他没有裤子。你好、啊。好。快递，过来吧，哥、哎。来吧、啊。来来、哎、好。你收了吗？啊、了。什了。 你好，收快递。儿子没。收到我爸，妈。姐姐，你先进来啊。的就是个笑容。哈哈哈哈的哈。现在要冲刺，快递吧，进 检查一下火场。先等一会儿，现在火太大了。敬个握握手。

为啥这个羊嘛有营养？这个网上买下那些东西嘛营养不太好。我的什么、就是有营养？嗯、我作了一个农村老百姓给你们送这个羊，辛苦了你们,你们，我知道今天你们辛苦的很。这个网上送的那个那三类里嘛没有营养。我的什么这个羊嘛有营养，你们辛苦很。

危险。<Yeah. S 2> 好久不见，当你看到我出现，再次回到你耳边，再次陪伴你入眠。希望没变，不可能一成不变，但是事情会如愿，兄弟回到我身边。好久不见，当你看到我出现，再次回。 出来吧！干什么？这么晚还打扰我？了这不是来看看你吗？看什么？看我是个战士，我要回到火场。哎，想你年纪大了，不是该享享清福了吗？都出警那么多年了。老婆，婆我出警的时候，你们还在换衣服呢。我出警了。队长，现场火子太大，我们车可能不够，再叫些人吗吧。走。 建立两个，走吧。好。小火焰出没。好。那个晚上写心得体会啊，女足精神，三千字。 It's my time now。滚烫的灵魂无法不管是在今天，在明天，在后天，哪怕是在明年，在后年，到后年，我歌声总是一往无前，陪伴你每夜每天。 低要投了，完了完了！不意外的话，这个球应该距离篮筐左侧七十五厘米，深度三十公分的地方。是的，没错，这是一个三不沾才能投出的位置。这都三不沾啊！兄弟，好意识啊！糟糕，李超篮下要出手了，完了完了！好球啊！不出意外的话，这个球会完美的划过篮筐。是的，没错，这是一个过桥最为投出的轨迹。 联手多年，你懂我的三分不沾，我懂你的空而不净。那拿好。对啊，这是干什么的、啊？马上双十一了，今天晚上八点直播，告诉大家购物的火怎么灭，大家也要注意消防安全。那就准备这些啊？那准备那个零零后的消防员，九零后的消防员，后面还有这么多。 还有、哎、我这个八零后的消防员还不够吗？我这八零后消防员觉得滞销呀、啊！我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和男朋友分手了，我给你介绍一个。哎，加油，加油！我今年十八，我十九。那两个都是骗子。身体不好，我们就陪你锻炼呀。 还是不开心，那就把它丢到一边去。一二三，走击！晚上直播怎么还不进来？快快快进来！啊，没有，我就是今天过来了。哎，哎。 唐三，oh, no、<生>到，今天你当副班长。哎哎、小火焰就应该跟我一样。哇！妈，我也有腹肌呢！这哪算腹肌啊？你看我这兄弟也杠杠的，你试试、啊。老表，我看你那也挺猛的，老表，这必须的嘛。你这腹肌可以啊！我也挺唠叨的是,是,是吧？啊，你得。 需要看病的呀？没有，我的道子。于是、哦哦，我这不舒服了。呃，哎呦我的妈！<laughs> 这是不使劲不活活了！哎，这同志怎么还耍脾气呢？ 女老师，这咋咋啊，真香！哎，你俩把那个刘导拉黑了？嗯，两个。他不就在群里头发个红包，多按个零吗？那不都在这儿吗？ 那你说咋整？哎呀，那等我,我也把他拉黑的。大姐，赶紧抓紧时间多吃一点。咋的了？一会儿流量肯定要了。就是，赶紧吃，赶紧吃。队长、啊，队长、啊，来了来了。啊啊、你咋了？我来。收拾叔的钱还把我拉黑。大姐。 哎，你们刘刘指导，哎，不用客气，哎，别小声。谢谢，谢谢、哎，小声。我起来,来，来睡觉，睡过来。哎，大家吵起来了。你们两个小兔崽子！队长，我下周星座运势说我会得肠胃炎，我想提前去看看。这么严重，那赶紧去看。等一下，我看你印堂发黑，唇边五星连珠。 此乃大凶之兆。但是哦，队队长，卦象如何？卦象所示，你此番救你之路必定凶险。但是我已经给你想好了破解之法，这是我给你准备的金丝软甲，你把上。让我用队长的语气和他们说话。大中午了，不好好睡觉，玩什么手机、啊？<laughs> <laughs> 一结了训练就上厕所，你们干嘛呢？吃饭就吃饭，说什么话？你说啥？瞅你咋的？瞅你！

去北京，<冷>飞机带你去。哎，怎么到工作已经这样了？太棒了，这不是你想要的吗？给人耍去了。太好了，来的正好，正等着直播呢，跟我干。哎，干嘛？哎，这不还是上班吗？走 K 三二，快快快快！咋还穿越了？哎，你还是锦衣卫？哎，为啥你官比我高？可能跟你颜值有关系吧。我，<What? S 1> 哎，爱心，这里的防护工作都交给你了，退一下吧，爱心。 哎，这两天也没怎么出警啊。今天晚上我一定要早早睡，明天睡不好觉。